继续咱来看，伫台南市东山区东河里，最近少年所有5间饲鸡场申请要设立，因为当地是国家重要民俗西拉雅加巴煞亚济部落的所在，这是引起居民强烈的反弹。昨昏早起有200多个民众去抗议，也拿市府农业处是表示会严格来审核。坚持反对养鸡场设置，台南东山区东河里的民众日一早起做阵到养鸡场预定地抗议，由北部电话无接受养鸡场入来部落。居民态度坚定，因为最近伫当地有5个养鸡场陆续申请设置，其中2场市政府已经核准，另外3场也搁伫咧审核。民众是烦恼会扩大污染到空气、土地甲水源。污水处理业介好势吗？我问你来啦，像这啦，这拢东河里的，啦，这够400公尺，我400公尺还在生。除了烦恼农地生活环境的影响，当地也是国家重要民俗西拉雅族及陪审亚济所在部落，而且部落已经纳入西拉雅国家风景区范围内。居民认为呢，设养鸡场一定会影响地方推广宗教文化旅游。反对鸡场继续入来甲我耍。第二，抗议政府错误养鸡场申请设置的政策，要来全面检讨。大家上烦恼的这3场，我马上先通知，拢先停起来，将先停起来。农业局派员接地政司，并表示，2个已经核准的养鸡场，若做未来设施无下标准，就无发放牧场登记证。另外3场当地审查，承诺会严格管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